Hello， 大家好，你们的找歌工具人回来了。这个系列呢，很久都不做了啊，好多小伙伴都在催我，这一期是时候搞一下了。一共有6位观众解决了他们的问题，我们话不多说，直接开始。第一位小伙伴说啊，小魔王催更，帮我找一找之前有一阵儿网上挺火的歌，女生一直哼，挺慢的，还很治愈，很多视频都用过，找到了3连凤上。其实女生哼唱的歌吧有挺多的，但要是今年火的呀，那就只能是这一首了，你来听一下，是不是吧？魔哥找一首英文歌，女生唱的，记得副歌一直哦哦哦，还有小提琴的声音。小提琴呢是唱完哦哦嗯那么一下，你能看明白不？我尽力了。不得不说呀，你这个叙述还挺关键的。哦哦的歌呀也太多了，但这个嗯一下的小提琴就非常的灵性。我基本锁定在这首歌上，来自 Ava Max 的 Salt， 你来听一下吧。好的，下一位说啊，有一首说唱我找了很久了，副歌是唱白给 you， 重复了几遍。我记得封面呢是一个男的黑白照片，小魔王能找到吗？太能了呀！这种歌曲对于我来讲啊，就是简单他妈给简单开门，简单到家了。来自于美国说唱歌手 Logic 的 Beggin， 特别好听的一首歌啊。你说的这个封面呢，是美国上世纪90年代著名的爵士歌手弗兰克·辛纳屈。这个照片呢，是因为他年轻时在酒吧骚扰妇女被捕时拍的啊。后来呢，随着他名气越来越大，这个照片也被广为流传。But nobody would love me. And I learned finesse to put no one above me. And I learned finesse to put no one above me. I said I can't take it, I know I'm gonna make it. I know I'm not normal, but I gotta fake it. I swear I'm not cocky, I am just confident that when I step on the stage I am dominant. And now I'm begging, begging, begging you. Put your loving hand out, baby. Begging, begging you. Put your loving hand out. I'm sick of living in the dark, so I'm begging for the light. Feeling like I'm in a fight every single time I write, cause I gotta make sure that they hear me right. Told me that I couldn't do it, so when I pick up the mic I gotta. 我记得小时候听过一首歌，年代太久远了，有点乡村摇滚的意思，一直唱 rock and roll， 主唱是个男的，声音很粗犷，只记得这些了，不知道还能不能再一次听到。通过你给的这些信息呢，首先第一点，这是一首很老的歌嘛，然后歌词里有很多的 rock and roll， 其实有这个词儿的歌有很多很多了，但是呢，男声粗犷，而且还有乡村摇滚的感觉，那我觉得就只能是这一首了。来自于上世纪70年代最受欢迎的硬摇滚歌手 Bob Seger 的 Old Time Rock and Roll。
下一位小伙伴说，小魔王跪求一首歌，我找了很久了，一个男的唱的，歌曲有点动 stars， 副歌重复一句歌词，大概是 Everybody 扯蜜套套扯蜜套套，我没有搞黄色是真的。你说说你们上次找歌吧 Turn out the lights on 能听出来扯他的奶罩，就来个扯自己的套套，我吐了。你来听一下吧，是不是这个？好的，来到今天的最后一位小伙伴了。他说，小魔王，我记得在高中的时候，大概09年吧，在游戏厅看别人玩跳舞机，有很多人都跳这首歌，记得有一句叫哈嘟咕嘟咕哈嘟咕嘟咕哈，韩国歌，找了很久网上都没有。你说这歌吧，有点暴露年龄了啊，估计听过的都不小了。很巧的是呢，我玩跳舞机的时候也跳过这个歌，只记得名字叫做 Hot， 但是回来搜了很多叫 Hot 的歌曲，哪个都不是。经过几番周折呢，最近我看到有人说是组合 ETYM 的歌曲，终于破案了啊，就是他们的歌，我们一起来回味一下。 살짝 걸친 청바지 목걸이는 길게 배꼽까지 모자는 삐뚤어지게 좀 크게 내 신발은 항상 깨끗하지 Afro, cornrow 때론 빡빡이 두렉 두건 난 힙합 나날이 내 스타일은 머리부터 발끝까지 핫 두고 두고 핫 두고 두고 핫 핫 핫 두고 두고 핫 두고 두고 핫 쉬지 않고 뛰는 내 심장이 핫 두고 두고 핫 두고 두고 핫 불타오르는 나의 젊음이 두고 두고 핫 두고 두고 핫 여기 내 손에 쥐고 있는 MIC 핫 두고 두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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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핫。 好了，本期节目就到这里了，感谢收看。如果你有想找的歌呢，给我私信就可以了啊。咱们下期见，拜拜。